这个冬天睡了很多，非常不好。我才睡了3个钟头，我累死了。你呢？你看起来很闷死了，我可以帮你尝水吗？我有除水机。谢谢小丽。今天早上我试试开我的车，但是车道有很深的水，所以我的车没动了。我不可以开我的车。对不起，我可以解决你的问题吗？可以，真是太麻烦你了。不害我要帮你。谢谢。我们应该开始撒盐。要是我们不撒盐，我们的酒道结冰。对了，很滑。对，谢谢很多。我要请你热巧克力，请进。不客气，不客气。请坐。谢谢。我听说我们有很大的风吹。我也听说了。我很紧张，但是在家靠父母，去外开朋友。对了，谢谢很谢多。谢。